捏鼻子啊，捏鼻子，然后产生二氧化碳。点头啊，让身体的呼吸频率降低。那呼吸频率降低的话，二氧化碳浓度增加。是。那二氧化碳有3件事很重要。第一个，它是血管扩张。你血管扩张了哦，二氧化碳的血管就会容易扩张，鼻塞会改善，打鼾会改善，甚至于肥胖都会改善，改善水肿。是。那第二个哈，如果说二氧化碳浓度低的时候，我们这个眼脑的呼吸中枢啊，它侦测的是什么？侦测的是二氧化碳。是。当你呼吸很急哦，你会发现二氧化碳浓度降低。是。降低之后哦，眼脑会误会啊。太棒了。因为你二氧化碳那么低，干嘛呼吸？我跟你不要呼吸，休息。是哦，真的，呼吸就终止了。休息晚上睡觉会怎么样？哦，看到你的枕边人突然刚刚停止呼吸，突然就一阵大的，对，突然喘息。那白天哦，打打字，突然你停下来会想要深深的吸口气再打字。其实这些动作前面哦10秒20秒，你都没有在呼吸，你在停止呼吸，好可怕。所以说血管扩张之外，你这个二氧化碳浓度低会让你呼吸停止。那第3个最糟糕，已经氧气进不去了。呼吸又好急，把二氧化碳又吐得太干净。那这时候会怎么办？这时候氧气却因为二氧化碳浓度低了，它没有办法从血红素释放出来给细胞用。所以你就发现现在的人生病，缺氧，还缺二氧化碳。所以我们要改善，就说不管是牙周病啊，牙周病是很容易嘴巴看得到的病。可是你从嘴巴看得到病，你也看得到全身的问题，其实也是一样。我们要改善疾病，就是先从呼吸练习开始。所以你就从牙周看到身体更严重的疾病，所以你就大声疾呼，然后你又发明一根吸管可以解决这些问题。问题是怎么解决呢？赶快来教我们。就说我在临床上要教病人呼吸啊，其实病人大家会觉得呼吸是再自然也不过。对啊，出生就会了嘛。对，没有错。但是说真的你要让一个病人好好的呼吸，把他的手指血氧量慢慢的从他97、98，慢慢有效的有氧呼吸到99。不大容易哦。我们来看看方医生的是多少？他的这个血氧量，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98、96、94，对，所以没有办法跳99可能上节目紧张一点或者说这个心跳太快了，112。那我们要教一个人75了，我的心跳这个是心跳就说我们要让一个人的血氧能够增加，心跳能够慢慢降低，很简单，让他有氧气就好。那他有氧气的话，我们做法很简单，就是用一根吸管。那用这根吸管的目的是希望训练你的病人的这个吐气的肌肉。那我相信很多朋友在练气功会想到就是说要用腹式呼吸。对。那站在医学上来讲，没有。呼吸就是肺部呼吸，气要进肺嘛。对，所以说呼吸你要把氧气吸进去原则上第一件事情就是说腰要挺直。那为什么腰要挺直我在做示范之前我稍微跟各位讲现在的人大部分弯腰驼背。那弯腰驼背会有什么问题那我做3次深的呼吸，各位看看是肚子动还是这个胸口动好，我做3次开始胸部好像是肚子动，肚子动的比胸部大，对，这是胸部。那如果说我们用一个软式棒球或网球垫在这个腰际肚脐正后方的命门，那我们把腰挺起来，腰挺起来，或者说有些气功老师很厉害他让学生在练气功前会叫他提肛，提肛做什么？提肛腰就挺直了。对。所以这个腰挺直有什么目的各位可以再看看我在做同样的呼吸，也是大力吸气，各位看看变成是这次哪里呼吸？好，开始胸部，真的。很明显的胸部。所以为什么要提肛？为什么腰要挺直？因为你的空气自然吸到肺部。那你再看这个睡不好的人，晚上也是一样，垫个软式棒球躺着，也是一样，这个命门的位置。
你很自然把空气吸到肺部，自然就会好睡。晚上睡觉可以垫个冷气，对，会好睡。那你就是10分钟、20分钟练习的时候，把血氧增加，它就是一种慢下。对，那如果我放一个卷的那个毛巾放在这里，雨伞都可以，雨伞就说，原则上要有一个硬度在，要有一个硬度在，你要把它真的挺起来，那腰挺起来之后第一个病人比较容易吸到肺部，那第二个病人常常就是说呼吸好急，所以我们请病人含着吸管的时候，请他吸气5秒，这样，慢慢吸，慢慢吸气5秒，然后含着这个吸管吐气吹气，甚至于捏着鼻子，5秒内要吹完很难，你会发现你的腹肌很用力，那5秒内要吹完之后再吸气，记得越慢越好，5秒以上现在的人都2到3秒就急着吸太快，吐气也是5秒，你会发现这个腹肌在用力慢慢的吸在5秒1秒，会睡着啊？不会，你看看他的血氧99。真的耶！就说你只要会呼吸，腰挺直，微笑深呼吸，你当然可以治百病。但是就说我从训练病人呼吸踢到铁板踢了好几个月就想到这个方法，就是腰挺直，用吸管，用吸管，鼻子吸气，对，嘴巴吐气，对，没有错，吸5秒，吐5秒。为什么有的人说吐气要比吸气长？为什么你不赞成？当然我原则上在我们阳明大学这个脑神经研究所研究，这个副交感神经好的人当然长命，当然你吐气就是副交感神经，当然吐气久当然是好那我们就会发现就是说在练习的时候，病人会有个问题吸太快。2秒就吸饱了。那吐气吐太久，8秒、9秒、10秒。为什么？你会发现现在的人肚子都顶着，用肚子呼吸。可是如果腹式呼吸，并不是说不好，而是说练气功，你还是要把气吸到肺部，用意念把气经过肺部加温，导引到肚脐下方的丹田，那个是意念。那如果说大家用肚子呼吸很厉害，那胖子当然是气功大师。对。可是实际上我们得到的答案都是相反。我们还是希望说用科学的方法，腰挺直，微笑，用鼻子慢慢深呼吸。练习的时候用这根吸管，再加强一下腹肌练习。很多病人有一个病人来听演讲他中风，听演讲中风半边的脸硬掉。那从演讲开始，他就做深呼吸，做了89次，1个半小时。他演讲完，他跑来跟我谢谢。为什么？他说：“赵医师，我硬掉的脸竟然软掉了。”就只是呼吸练习。我想，不论是那个中医啦，的自然医学，甚至瑜伽，都很重视呼吸。可见，呼吸是我们生命的根本。可是现代人呢，真的常常忙到忘呼吸，或者是不会呼吸，或者因为外来的影响，导致我们这呼吸方式错误。对，没有错。所以呢，从今天开始要重视呼吸。重视还不够，还要练习实行。我发现病人很难去练习怎么办？你就起床、睡前、3餐饭后。就做各10分钟。要各10分钟。要把一天的时间故意把它切断，一直起床、睡前、3餐饭后各10分钟。如果你有打鼾，或者说你有高血压、心脏病那这时候你还要可能要到8个10分钟。甚至于6个频率要加。对，你如果身体有疾病的，它再多。它超过500下深呼吸的话，你的唾液酸碱值慢慢就会回到碱性。那代表你的酸性体质怎么样？有效很有效，真的有效。对，其实他刚才那个一根吸管的这个我很有感触因为我以前在复健科工作，我是台大复健毕业。复健科工作的时候，我们训练很多的病人，尤其是那些老年那个肺气肿或者是那种COPD 那些病人，因为他们的那个含氧量只有70几
那我们就训练他呼吸。那我们是用一种叫做我们英文叫 pursed lip， 就是那个嘴巴要嘟着，然后用吹气的方式。那我觉得这个效果更好。它其实你吹的时候，对你吹的时候，其实你那个整个氧的压力，就是那个氧分压会提高。对，也就是说，你用这个吸管，你在吹的时候，你整个那个肺部里面的那个压力也会提高，好像有点加速氧气压到那个，好像有一点是类似在高压氧的那个治疗里面。你知道高压氧是很好的，高压有一些那种中风病人都可以加速的痊愈。也就是说，我们利用这种氧气提高的方式呢，其实我们让我们的身体的这个含氧量提高以后，这个新陈代谢会更好。不管你有没有什么疾病，8次就会让你的身体5次，5次才300下深呼吸啊，非常的重要。我有测试赵医师的这个方法，然后呢，后来呢，我们上节目的时候就直接测。我就发现，我的这个唾液的分子值就变碱性7.2，所以我说这个方法是有效的。对，都有方法。所以最重要的呢，就是要看健康2.0，给你很多正确的知识，但更重要的是要实践，回去要努力的做。那赵医师要做，我们都有做，现在我们学到了以后就会做，而且会把跟以前学到的健康概念连接在一起，就会贯通。就这个非常非常重要，所以一定要做哦，因为这样才会让你一定健康。谢谢大家带来很好的今天的分享，谢谢。